Hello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Jack 有的聊。我现在还可以倒车。今天团队聚餐，好 fancy， 25个人的长桌。这家店叫做这个，是那种自助餐 ，all you can eat， 巴西烤肉，他们会用一个大串。我的 Nike 鞋到了。前两天在网上看有一个 discount， 哎呀，新订的 Nike 鞋，篮球鞋，12.5号，很少有我的 size， 所以看到我的 size 就买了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好像才60多块钱。希望近期有机会去打个篮球。你告诉我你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这条腿就是筋，突然的筋还是什么东西，就是 Achilles， 就是跟那叫做韧带吧。怎么样？就真的特夸张。先进屋吧。全场就两个人，我和丁丁俩人。进屋再说。然后我第一脚往前一下。然后就感觉后面一个像高尔夫，有吗？好像吧。明天就肿了，因为那个我们 Team Steven 前两天也是，不是前两天，两个月前也是，说两三个礼拜都没办法走路。他说他的感觉跟我一样，就。你要不要坐下？I can't. I'm gonna take a shower right now. You can't sit? 我可以，但是我想先去洗个澡。家里没有冰。用快过期的葱油饼给敷一下。他这边是有身高的哈。嗯、我要调到 6'3， 所以 6'3 在这儿。刚才我试了一下，健步如飞。对。哎呀，挺好的，这个昨天 Dylan 在 CVS 帮我买的。感觉是很高级。嗯，我真的是不能没有这个，一点都用不上劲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ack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Jack 有的聊。大家有发现我坐在 passenger seat 副驾驶，因为我前两天腿受伤了，现在准备去 Alhambra 那个房子，之前帮客人卖，然后现在成功售出，然后要先帮新的买家去找一个租客，今天有大概其4-5组租客来约看房子。因为之前约好了嘛，那没想到腿受伤了，但我又不想再改约，希望快点租出去，所以我让我老婆带我开过来给客人展示一下房子。然后我的腿呢是怎么受伤的，前两天去打篮球，就和同事 Dylan 一打一都不算真正的第一球，一上篮那个一用劲儿，小腿的后面肌肉一下就啪，然后就感觉后面有一个人用高尔夫球上打了我一下，或者用那种弹弓打我腿了一下，我还回头看呢，我还纳闷说是不是隔壁场有人闹着玩，然后完全没有人，然后就想到那些 NBA 有些球员然后突然就是像是韧带撕裂或者肌肉撕裂，我觉得我的小腿就是肌肉撕裂，可能还没有到跟腱，然后我朋友跟我说一定得小心，就是这小腿肌肉撕裂呢一定要完全休息好然后再运动，甚至跑步都要注意，反正说如果要跟腱坏了的话就得做手术了。那我现在是应该是比较中型的吧，没有那么的严重，但是还是要注意。到我可以是这段吗？对，已经到了是吧房客？对，钥匙带了。 Is this Nora? Hi, this is Jack. It's pretty open to you. First time. Yeah. It's all good. It's all good.
走吧。OK。刚刚两个房客吓一跳。为什么？他们说 What happened to you？ 然后说只是打篮球弄的，应该再过一两个。关一下门。那我感觉你拄拐比你平时走的还快。这个拄这个拐吧特费手，我都轻嘛，这边还挺就是挺累的。你戴个手套吧。怪不得大家，我看有些人在这绑了好多毛巾之类的。嗯，我先 promote 一下这个房子吧。这个是现在我们正在出租，然后我刚刚放在市场上，月租4000。一个三房3.5亿的，我之前拍过视频，我会把链接放在其中一个地方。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发出这个视频，当时有可能已经租出去了。但是如果你当时想要在 Alhambra 这边找一个出租房子的话，可以联系我。尽责。先拍一下你的 pose。我的 pose。 哈哈哈哈。走吧。我只想跟大家说一下，我真的不是在立什么。什么人设，我是真的前两天受伤了。两个礼拜可能会好。因为这个拐还蛮贵的，不值得去买它立人设，是不是？对。但也没有很贵，好像很丁总你跟我说50-60，对我来说很贵，可能对大家来说不贵。哎呀，这个是花5块钱以上就要找我商量的人。然后你现在拿着我去，我要过去了。OK， 关掉吧。好的。带着这个伤患去吃点饭。对。好疼哦，这个。啊？这是这个手。手，对，所以看来就是拄拐杖的人肯定手的这个肌肉特别强。一个奇怪的姿势。这个 shoulder 怎么那么怪啊？你终于可以体验了。这可以用吗？为什么不可以啊？ I don't know, I never used this before. This is ready? Really? Ready. My battery is fully charged. 我真的可以用吗？可以啊。我的梦想就是骑这个小车，可是我没有机会。啊？啊。应该很容易吧。好酷哦。但是这个前后呢？哇。嗯。后面有个车，我要帮你移开吗？真的不会。That's cool。 你要把你 Costco 卡先拿出来。Yeah。 哇，我好羡慕你哦。尴尬。这车对你来说怎么这么小啊？我来美国20多年，可能来 Costco 得有1000次吧。5000多次吧。5000多次，第一次坐这车，第一次。之前看过有些人坐过。有的时候孕妇也会坐。对啊。走吧。嘿嘿。哇。好酷哦。你好牛哦。那习惯就好了。别到时候撞了别人。你看这个视觉性，我第一次在这个角度看。Costco 很人性化哎，你看我在这底下，我都能够得着所有的东西。哦，还行啊，好搞笑啊。我个人觉得我车技还不错，我灵活的过个弯。那个叫什么？秋名山吗？秋名山。你小心点儿，五连法夹弯。哈哈，那我想买的电脑是没有卖的，之前有 carry， 因为我是酷胖达人。这个礼拜 Costco 那个 DJI 的 drone 有一些 discount， 然后想说买一个玩一玩，这样可以在我视频多一点多姿多彩，是这么说吗？差不多吧。我是对 drone 呢 OK， 但是对这个折扣比较敏感。嗯，本来不想买的，打折都想买了。对。好恐怖。能不能帮我配上那个 BGM？ 我刚
来找了半天没找着，然后问人家说只有网上有卖的，说只能回家网上买了。那我们买个鸡蛋回家吧。买个鸡蛋回家。哦、oh, ，by the way， 我刚刚没有给大家展示这台车，超厉害的，它可以原地转弯哎。你要做这个教程要干嘛呢？嗯，对啊，我不知道，是兴奋。你不要再玩了，这是两层的，太多了吧？但它只有这个了。来蒸个揪。哎呀，哎呦，我发现我怎么每次来都挂卡，这里为什么？你每次来都这样。我也发现了，因为要卖房，我过去做度假之类的。太厉害了，出现了，这里摸都摸到了，别打篮球了，还扣篮呢。我有点害怕。哎呀，活动不了。哎呦，我不行！我之前可以活动，先不是这扎针了，不能动了。对，那你就在这等一下。感觉好胀啊！怎么样？痛苦吗？啊！哎，我人生最怕的就是疼。你是一点小疼都怕？我等会儿还要去做那个一个 listing appointment。对呀、啊。然后房子是两层的。你现在在考虑怎么上楼是不是？我现在和上楼的都是后话，我在考虑怎么进人家，把鞋脱了穿鞋套，然后明天呢还要去做一个收银。我可以帮你把那个鞋套套上，我再走。嗯，明天公司开会，我还必须得去，因为我是 host， 我是主持人。开会的主持人？对，因为李斐现在不在嘛，所以是让我和 Serena 主持。现在还疼吗？现在不疼了。然后我想跟大家推荐一下这个地方，真的是我过去的四五年吧，对 ，no 都不止了。然后每次受伤来这边一扎就好的很快。是在 Hazen Heights 哈冈，在 Gale 和 Stimson 的交界口，真的很赞，真的很赞。我以前什么腰啊、膝盖啊，每次一崴啊扎完以后，很快很快就好了。好了，看看怎么样，不要心焦地上，慢慢来。好的，是名人呢，一直行啊。拜拜，刘医生，拜拜。拜拜。刘福利医生，扎针灸。发现我每次运动受伤，都来扎。因为你只有受伤才来啊。对，然后。人家都是保养就过来，你是就是过来救命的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只要一运动就受伤，然后还老去运动。你说我这人是不是？你的方法就是不对。哪有点问题。终于买到我某某了。对，每次来都排队。今天下雨，就没什么人。我先喝一口。嗯，这两个好像是比较 popular 的。嗯嗯。这个是我某某抹茶。这个呢是 Oreo 什么东西 ？Oreo Boulet Green Milk Tea。嗯 ，Green Milk Tea。OK。你都没咽下去呢，你这属于商业行为了。是商业诈骗啊！不，真的好喝，真的好喝，我喜欢它边上那个焦焦的那种感觉，像奶酪似的。它和三喵哪个好喝？又戳到我的痛处了，太家伙了。真的吗、嗯？我也喝喝看。我个人更喜欢这个一点。这个口感比较丰富。嗯。但我更喜欢抹茶味浓一点的。我可是这个。那今天还有事吗？今天还有事儿，回家做那个 listing appointment 的那个一些文件，给客人发过去。那我们狂飙最后三集怎么办？那先狂飙，晚上再看吧。肯定小车把他妈给开。舒婷的死啊，是因小车而起。哦。It's too scary, bro. I can't.